好，要来关心今天全台各地的天气状况，特别提醒北部地区的朋友，今天呢，如果你出门的话，务必要多加留意了，因为会下雨，同时呢，会有不定时间些的强降雨发生的可能性，大家务必要多加留意了。好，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主要就是受到第6号中度台风卡努的影响。我们来看一下卡努目前的最新状态哦。卡努它的中心位置呢是在台北东方大约570公里的海面上，现在它走的速度越来越慢了，12转9公里哦，朝着西北西的方向前进。它的中心附近最大的风速14级风，瞬间的最大阵风有16级。好，另外呢，7级的暴风圈半径有280公里。现在呢，其实气象局在昨天晚间8点半已经发布了这个海上台风警报了。目前包含台湾的北部海面，还有台湾的东北部海面，全部都在警戒范围之内。当然要特别提醒，由于呢这个卡努的路径再度往西修了一点点，所以说它的暴风圈范围不断的扩大。由于它走的也非常的慢呢，因此对于台湾的影响也会时间拉长一点点。现在呢整个大环境来说，有利于它中台的强度。好，预估呢接近台湾北部外海的时候，强度是来到中度台风的上限几率最高，很有可能进一步还会来挑战强台等级。由于它整个外围环流来的比较宽广，因此对流发展也是比较旺盛的，所以说包含了在北部地区、东北部地区首当其冲，预计在周4、周5这2天是最为靠近台湾的。到时候呢，整个外围环流就会使得北部地区还有中南部的山区都出现局部大雨的哦，这个部分要特别提醒大家多留意了。好，另外我们来看一下，现在呢，由于这个水汽持续的增多，台湾附近呢吹的是偏北转西北风的环境，因此呢，包含了基隆北海岸还有北部地区，依旧在今天会出现不定时的间歇性的降雨。好，中南部还有澎湖、马祖也会变成有雨的天气形态。但是呢，在今天的天气状况，东半部地区的朋友要特别小心了，由于位在背风侧，而且会有沉降作用的影响哦，局部的温度可能会飙高到36度左右，主要是因为有焚风发生的可能性。好，另外呢，其他全台各地白天温度的状况普遍是落在31到33度左右。当然要特别提醒大家，沿海的朋友呢都要多加留意，会有强风长浪发生的可能性。在基隆北海岸还有恒春半岛的沿岸会有长浪。好，另外南高屏还有基隆北海岸的部分要特别小心，由于适逢天文大潮，因此西南部沿海的涨潮期间，在沿海的低洼地区很容易出现海水倒灌，还有局部淹水的现象，务必要多加留意了。另外，在屏东、基隆北海岸、恒春半岛的沿海，还有空旷地区，也可能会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务必要多加小心。好，气象局呢在今天针对了几个县市发布了大雨特报。我们来看到，其实包含受到这个外围环流的影响，在这个苗栗以北的地区都是很有可能出现局部大雨发生的可能性的。好，不过呢，有雨也有高温的状况。高温特报的部分呢，就是针对了东半部地区。您可以看到，包含了宜兰、花莲还有台东，在今天由于很可能会有焚风发生的可能性，高温一口气都很有可能会飙高到了36度。未来这几天的天气状况是如何呢？来看到这张图哦，在今天开始受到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您可以看到北部地区还有中南部地区的山区就会开始出现下雨的状况了。当然，台风在周4、周5这2天最为接近台湾，到时候雨势来得更加猛烈。另外呢，还会有这个西南风的影响，因此中南部下雨的状况也会变得特别的明显。好，周6一直到了下周1，中南部下雨的状况会来得更加的明显了。当然，其实这个卡努台风的外围环流，再加上西南风的影响，其实整周全台各地的天气状况，大部分来说都是湿哒哒的。在今天天气小叮咛提醒各位，好，北部会下雨，出门的时候务必要带把伞。东部地区的朋友要特别留意高温的状况，如果要从事海边活动，务必要多加小心了。好，另外也要来呼吁一下，大家可以提前做防台工作。以上呢就是这个小时的气象资讯，提供给各位了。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我吃了2、3天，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睡得好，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因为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才让我认识到克菲尔益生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相当强大。你知道吗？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称它是神仙的礼物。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克菲尔益生菌
不仅帮助肠道健康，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精神健康的钥匙。对帮助睡眠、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也因为这不是药，有季节敏感、代谢困扰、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选择太阳星全效克菲尔益生菌，做好日常的保养，身体健康没负担。每日克菲尔，时刻美好 ，Good Feel Feel Good， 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输入我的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